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教的叫 make case 哦， make case 这个 make case。好，可以不用照哦，我到时候会丢在 LINE 群组哦。这个点进来之后呢，就会出现三个样板。好，这三个，那我们这次使用方形的哦，方形是比较好做，然后这个就比较难做，下次可以尝试做这个哦，这两个都可以哦。好，我们选择是叫 Basic Box 哦，基本的。好，在这边我选择公里哦，然后刚才讲过了，宽度70，然后高度什么110，然后这个也是70。好，这样的设计原因是说要符合我们这台 mini bimo 它的可以切的尺寸哦，就是一张 A4 大小的切的尺寸，所以是70、110跟70。110叫11公分哦，11公分高度，然后这个这两边都是7公分这样，当然可以再更小的是 OK 啦。好，然后再来这边选择外框外观哦，如果选里面代表是它会再加 3mm 就是 6mm 哦，所以在高度会变成76，宽度76哦，然后高度会变116，所以它会变大哦。如果选内部的话，有没有变大？然后选择外面真正做出来的尺寸，就是外侧哦。好，这三 mini， 然后当然有这些 mini 数哦，都可以自己做调整。那因为我们这边的是三 mini 的板哦，三公里的板哦。然后再来要不要盒子？不要盖子哦，因为笔筒加的盖子你不能放，懂吗？然后再来这边。有那个怎么接哈？平接就是平平的，平接会有一个大问题，就是你在接的时候会对不准哦，它会一直垮掉，会垮掉哦。所以我们通常会做一个叫做直接，然后直接的话，这太少也会垮掉哦。那我们就自己在这边划一下，划杆子，好，大致上划自己喜欢的密度哈、哦，就是这样，这叫直接哈、哦。像手指交叉的感觉哦。好，再另外一个有一个叫做准接，接下去之后会要插一个准上去哦，比较麻烦。这个准接看起来就锁螺丝啦，有没有？这是螺母螺丝在这边哈、哦。那么就选择这个，选择完按下载，然后事实上它还没有下载哦，那它只是看一下，哎，这个有没有错？Back 就是后面哦，前面 Front 这个我们不管它哦 ，Right Left 这个不知道没关系哦，这个是底部哈、哦。好，最后就直接按什么下载 SVG， 然后它就会出现在这里哈、哦，了解吗？那现在给大家做一下设计盒子哦。